我叫小熊，我是枝江人，现在主要从事的是修复工作。我这种修复叫精善修复。首先，比如说这个盘子啊，这个盘子它有一个大缺口，然后拿过来的话，我修复首先是要给它把这个缺口，填补好，不断的打磨、细化，然后再外面上漆，最后等干透了之后再上金。这就是所谓的精善嘛。像这种大的缺口的话，这一般的话要2至3个月，因为它需要时间的干透嘛，不干透的话你不能进行下一步，所以每次做一步之后，它就等待它干透的这个时间很长，非得1个星期甚至半个月才能干透，干透了才能做下一步。因为我一直比较喜欢喝茶嘛，然后我也从事了很多年的茶，身边的一些喝茶的朋友，他们经常会说，哎呀，今天紫砂壶碎了呀，或者是我的那个茶杯子碎了呀，怎么办呢？残缺成这个样子，但是我把它修好之后，我自己就有满满的成就感，然后客户也会觉得，哇，这么破碎的东西你能把它修复好，确实也不容易。我接触的人群客户一般是，第一是比较喜欢喝茶的，自己的一些茶器破碎了来找我修。第二部分人群是他的东西，他对他这个破碎的茶器有一定情怀的，比如说是他爷爷呀，或者是他的祖父呀留下来的心爱之物传承给他，然后他虽然说这个东西不值钱，但是给他一个念想，但是打碎了他就会来找我修复，希望修复之后他留在这儿是个情怀，是个怀念。再还有一些文玩呐、玉器啊、一手镯呀，这些都可以修复。就以前都说破镜难重圆嘛，现在就破镜也可以重圆。所有的器皿只要是破碎了都可以修复。就是修复啊，修复这个事情也是很有意义的。第一个修复的是器皿，第二个修复的是情怀。基本上就是每一个器皿吧送过来的，每一个残器应该是它都有一个故事，